博物馆之夜。大家看它到底有多长？这地球上真正生命的起源又是什么呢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佳慧。今年的8月15号啊，是首个全国生态日。那以我们所生存的这个地球为例，地球呢其实就是一个复杂的大生态系统。那追溯到历史呢，我们中华民族又是历来尊重自然、热爱自然，并且呢孕育了丰富的生态文化的。那今天呢，就请大家跟我一起来到国家自然博物馆，和自然来一场时空对话吧。在国家自然博物馆呢，正在举办博物馆之夜的这个活动。那大家呢，可以在开馆日的每天晚上的6点到9点，可以进馆参观。如果想让博物馆之夜的旅程更加有仪式感呢，也可以在现场领取博物护照，在展厅中呢去寻找对应的展品，并且盖章留念。进入的第一个展馆呢，就是古爬行动物的展厅了。这里展出了很多恐龙的化石，还有模型，并且讲述了恐龙的演化过程。整个展厅当中最大的这个家伙呢，叫做井岩马门溪龙。大家看它到底有多长？它也是世界上迄今发现的脖子最长的恐龙。恐龙是不是越大就越凶猛呢？但其实不是这样的。比如说像我身边的这个叫做驰龙，别看它个头不大，但它却是最凶猛的恐龙之一，连霸王龙看到它都要惧怕三分。那恐龙呢，是我们很多人都熟知的一种远古的动物，但这个地球上真正生命的起源又是什么呢？的生命起源展厅里边呢就有详细的解释。在这里呢展出了一张地质年代表，上面讲述了每个年代包括它主要生物的一个演化过程。比如我们刚才看的爬行动物呢，就是在三叠纪、侏罗纪和白垩纪的时期。海绵宝宝是不是？海绵宝宝脸上很多小孔啊，所以它也叫多孔动物。这块是博物馆之夜，所以感觉好像里边东西都不太一样。了解到了一些已经灭绝的恐龙啊，还有或者植物和鱼这类的，对这些就都挺感兴趣的。我觉得自然的话和人的关系非常密切，然后我们要保护自然。这样对我们生存至关重要。我们就生活在这样一个生态环境里，我们每个人都息息相关，就是生态的一部分呢。主要就是让他们看一下植物啊、动物啊，就是怎么发展演变过来的。生活在这个星球，要就是更加注重保护我们的这个生态，让它平衡和谐，让人类才能长久。那孩子们来看一看的话呢，对它有一个影响，保护我们的生态。促进人类和动物的和谐发展。37万余件的藏品涵盖了古生物、动物、植物等领域，这里就像是一座连接了人类社会和自然世界的桥梁。每一件展品似乎都在诉说着自己曾经经历过的沧海桑田。何为人与自然和谐共生？也许当我们和自然对话之后，每个人的心中都会有自己的答案。